女朋友第3次为她老板生孩子，我不但不生气，反而在产房外为她加油打气。老板以为我傻了，甩给了我5万块大洋，我却反手拒绝，并双手合十向他表示感谢。感谢他送我的绿帽成全了我，因为我觉醒了10倍返现系统，只要为女人花钱就能获得10倍返现，花1块就能赚10块，花10块就能赚100块，而且还能看到女人对我的好感度，直到好感度拉满100，系统才停止返现。这系统不是妥妥的要我当海王吗？谁会在一棵树上吊死，而且还没钱赚？为了快速达到人生巅峰，左拥右抱，我便回到公司，找到公司的私花秦雪莉，把她当成我刷钱的试验品。秦雪莉人长得非常漂亮，但又非常物质，买不起名包名表的休想靠近她，以至于公司的男同胞们想舔又心有余悸。此时我已向她发出邀约，阿丽，加完班有事吗？我想请你吃个饭。秦雪莉惊讶了一声，奇怪，公司里一向以抠门出名的流氓，擦屁股的纸都要洗净晾干2次使用，怎么突然想到要请自己吃饭？估计也就能请他吃一碗10几块钱的麻辣烫。去不了，加完班不知道到几点，还得早点回去喂猫呢。那好吧，我还寻思带你去万达广场逛逛，如果要回去的话就算了。秦雪莉一听万达广场，顿时眼睛发亮。万达广场和王府井太古里基本上是一个档次的商场，对于目标客户的定位就是人上人，去那逛一圈没个几千块下不来。我突然想起来了，我昨天刚买了自动喂猫机，也不用那么早回去。那你去吗？去，但我有个闺蜜也想出去逛街，我能不能带上她呀？带闺蜜无非就是怕我对她做点什么非分的事情，只要不是男闺蜜就行，因为只有为女人花钱才能返现。行啊，没问题。那好，秦雪莉简单的补了个妆就和我一起离开了公司。这一幕被不少同事看到都惊掉了，这流氓可是出了名的抠搜王啊！5块能花1周的角色，能舍得给阿丽花钱吗？很快我们就打车来到了万达广场，在我支付完车费后，我就收到系统的提示，花费40元，系统返现400元已到账。看来这系统属实没有骗我，我一个月工资2500块，一会儿的功夫就赚了400块。下车之后，秦雪莉走到万达门口，又是自拍又是发朋友圈，这是海王的标准套路。朋友圈照片不会出现任何异性的风景，不过我不在乎，我来这里只不过是把它当作刷钱的工具人，而在秦雪莉眼里，我和她就不是一路人。今天之所以答应出来逛街，完全是她身边的舔狗最近集体跑路，多一条新备胎也无所谓。既然敢来万达，那显然是兜里有点小钱，所以她准备测试一下我。正好我口红用完了，我们去这家店看看呗。于是我们就走进一家口红店，这家店是臭奈儿的专柜，最低消费1000元以上。如果我连1000块都舍不得往她身上花，那接下来也没有什么必要发展了。秦雪莉挑中一套口红，试了很多次颜色，给我传达了一个明确的信号。我卡里还有准备交房租的4000块钱，加上系统刚刚返现的400，再怎么算也是够的。你想买吗？我送你吧。算了吧，今年出的色号都很普通，没有去年的好。香奈儿专柜的柜姐自打我们一进门就注意到了我衣着破破烂烂，穿的 T 恤没有牌，估摸着是网上10几块钱买的小妮丽或者港仔文艺男。这种人和秦雪莉站在一起根本就不搭好吧。他已经看出来我只不过是人家的一条舔狗，还是个穷的掉渣的舔狗，所以也没有认真的为我们介绍，喜欢就买呗。一支口红能有多少钱呢？我问柜姐。等我这句话说出来以后，柜姐更加确定了她心里的想法，她不但没钱，还喜欢装杯。什么叫一支口红能有多少钱？这是什么店不知道吗？你好先生，这是我们店里今年推出的新款，1799，这套色号非常符合你女朋友的气质，喜欢装杯是吧？我看你如何收场。柜姐很卖力推荐，你要是买吧，一套要1000多块钱，你肯定嫌贵，你要不买吧，显得非常吝啬，在女朋友面前没面子。2条路你小子选一条吧，才1000多块钱呢，太便宜了。丽丽，这套口红很不符合你优雅气质，太便宜了。秦雪莉和柜姐都有点惊讶，在他们看来，我是想用太便宜来当借口，然后不买。秦雪莉惊讶的是，连厕所水都能当洗澡水。她平常看我老实巴交的，怎么这会儿装起来了？买不买都无所谓，她又不缺这口红，只不过是想测试一下我而已。先生，您如果觉得太便宜了，我们店里还有其他款，我给您介绍介绍。柜姐跟我较上劲了，她铁了心要让我下不来台。不用你介绍，我说的就是你，过来给我介绍一下。我指了指旁边一个看起来是店里的新人，老实巴交的姑娘激动的指了指自己，我妈，对，就是你，过来吧。像这种专柜，每卖出去一套东西都是算业绩的，我手里现在有点钱，但我不想算给刚刚那个势利眼的业绩。小刘确实是店里的新人，但因为老柜姐常年打压，只有在店里很忙的时候才能接待上几个客人。小刘他在喊你呢，给这位人模狗样的大客户介绍一下。柜姐自然也不服气，不算他业绩就不算了呗，合着你能买多贵的东西似的。小刘走到我身边，很耐心的介绍着各种口红，最终我选了一套3099的。丽丽，你喜欢这套吗？还行，那我付款了。新花费3099元，系统返现30990元已到账。我收到系统返现之后，腰杆就折起来，大胆的问道：丽丽，你看看你还有没有什么想要的？秦雪莉当场懵逼，她一个月工资才2500块，送给自己一套3099的口红，那她这个月吃什么呀？那还不得洗10年厕所水啊！尽管不算刚刚那位老柜姐的业绩，但她心里还是爽歪歪，打肿脸充胖的是吧？还把自己打成猪头，谢谢你啊，流氓让你破费了，不过真的不用了，这一套口红能用很久了。秦雪莉向我道谢，老柜姐一听，看来两人还不是男女朋友关系啊，这舔狗就一提款机而已，花了3000块钱，手都摸不着，就一声谢谢能把人给笑死。小刘，还不快给咱家大客户再介绍几套？老柜姐诚心使坏，小刘不敢拒绝，万一被他上到一个渎职就惨了。接连又给秦雪莉介绍了几款美妆产品。丽丽，你觉得这些东西怎么样？还好吧？那全都打包好吧？先生，您确定吗？小刘算了算，这些东西大概27000左右，确定刷卡。我把银行卡再一次交到小刘手上，随着系统叮咚一声弹出提示，花费27468元，系统返现274680元已到账，这就27万了。
我心里一阵狂喜。旁边的老柜姐彻底释怀，在店里花了3万块钱，没有显露出一点肉疼的表情，还笑呵呵的。难道说她真的是狗眼看人低？小刘也比较意外，这几天是她试用期的最后几天，如果没满销售额的话就会被辞退。没想到今天碰到这个帅哥，一下就把他的销售额刷满了。先生，其实我们家还有很多产品都很符合你女朋友，我来给您介绍一下吧。老柜姐360度的态度大转变，像条哈巴狗一样的望着我，祈求也在我身上刷点业绩，但我是拒绝的。我们走后，老柜姐一人在风中凌乱。此时已是晚上9点，秦雪莉尝到甜头便想回家喂猫，还说小区已经停电了，家里的自动喂猫机也没法使用，担心饿着猫咪，我自然是不会轻易放她走的。倒不是因为花了点钱想做些什么，主要是因为花钱挣钱的感觉太爽了。我突然想起了一个高消费地方，酒吧。在酒吧随便点套酒就几万块钱，要不我们去酒吧？按照常理来说，一般逛完接送回家，一天就算结束了。但我突然提出去酒吧，让秦雪莉加重了对我的防备，就说道不去了吧，明天我还得上班，主要我最近压力有点大，所以想去发泄一下。不行的话，你可以再喊几个朋友过来一起吗？不会太晚的，逛街吃饭什么的，秦雪莉还是可以应付的。但去了酒吧，几杯烈酒下肚可就不好说了。不过还可以喊几个人一起的话，那性质就完全不一样了。那我问问有没有人一起。几分钟后，秦雪莉说她约了2个小姐妹去哪个酒吧，她们说直接过去的。我想了一下，去红色蔷薇。2人打车来到红色蔷薇，花费60元，系统返现600元已到账。红色蔷薇门口已经有2位身材火辣、穿着清凉的女孩在等着了，分别是星星和安吉拉。自我介绍的时候没有说全名，还有一个报英文名。星星是那种腿比较细、比较白的，但长相一般；安吉拉五官比较精致，穿着黑丝，非常性感，不过脸上的妆很浓，一看就是经常混迹夜店。2人很礼貌、很热情的跟我打招呼：“丽丽，你男朋友好帅啊！”“是啊，标准的帅哥呢。”“帅，穿成这样，就算吴彦祖他们也不可能觉得帅吧？”“真虚伪。”2个人误以为我是秦雪莉的男朋友，对此秦雪莉一副不置可否的态度，既没有承认也没有否认。紧接着我们走进酒吧，吵闹炸耳的音乐，头顶五彩斑斓的灯球，经典的酒吧气氛。很快就有销售经理凑了上来：“晚上好，请问订位子了吗？”我摇摇头：“您是4位吗？想坐卡座还是散台？”他很少碰到这种组合的客人，这是高富帅的局还是富婆的局？无论哪个都不太正常啊！3女1男，开卡座就比散台贵，我自然选卡座。听到我回答，销售就懂了，这是我的局。好，您跟我这边来，有最低消费的。落座之后，自然就要点酒了。哥，您看咱们喝点什么？有什么推荐吗？要我推荐的话，日出、威士忌酸、玛格丽特。销售还算有点良心，推荐的都是比较便宜的酒，以防我不会被改太多。黑桃 A 呢？3人面面相觑，合着我还真是第一次来酒吧呀。销售耐心详细的向我解释了一下什么是黑桃以及神龙套。黑桃黄金、粉金、紫罗兰、白金、绿金，带黑金88888，不带黑金78888。3瓶黑桃叫小神龙，5瓶或者6瓶叫大神龙。那先来一套大神龙吧，带黑金的。刷卡，我从兜里掏出一张看上去破破烂烂、满是岁月痕迹的银行卡。销售在惊愕了一下之后，还是拿机器过来刷了卡，花费88888，系统返现888880已到账。看到10倍返现之后，我心里更加沉稳了。果然这个地方没有白来，消费了一笔就88万到账。换做之前，别说8万8了，让我开一瓶80块钱的酒，我都要肉疼一阵。至于现在不用管了，花多少10倍返现多少。好嘞，哥，您稍微等一会，我马上就去帮您安排。销售心里笑得更开心了。星星安吉拉在看到我把卡一挥，刷了一套大神龙之后，美眸中又多了一抹异彩。这个男人好像也不是想象中的那么挫，他刷卡的时候还是很帅的。2人虽然也经常来这种酒吧，但真正愿意开大神龙的寥寥无几，除非是那种真正有钱的人。神龙套一晚上能开3、4次，就连安吉拉也才喝过2次小神龙，一坐下就来一套大神龙，手比大气。秦雪莉很显然注意到了2位闺蜜脸上的变化，下意识地靠得我更近了一些，挽住了我的手臂。在他人看来，2人就像是热恋中的小情侣一样，我则是心头一紧。秦雪莉怎么主动靠了过来，还靠得这么紧？看了一眼她的其他3个闺蜜，我就懂了，2人好感度全都上升了一波。星星初始5点，好感度加20，当前好感度25；安吉拉初始5点，好感度加25，当前好感度30。叮叮叮，音乐戛然而止，干冰浓雾逐渐开始释放，全场的聚光灯打在我的卡座上，神龙套被几个穿着清凉的美女扭动着身体送上卡座。只见那位销售悄悄地叫了2个魁梧的保安，守在我卡座的旁边，随时随地保护我的安全。销售也站在卡座的最边缘，随时听从我的吩咐。对此我心中只有2个字：排面。太有排场了，我们玩骰子吧。星星率先提出，他们几个当中除了秦雪莉，都是玩骰子的高手，想要灌人酒实在太简单了。行啊，我无所谓，我摆摆手。几人开始玩骰子，这玩意虽然运气占大部分，但也是存在技术含量的，就像是我从来没有来过这种地方，骰子也是随便摇一下，或者摇很长时间，但最终输多赢少。接连被灌了几杯，就连一向不喝酒的秦雪莉也干了3杯酒下去。几圈下来，众人的话匣子也被打开了。安吉拉询问道：“丽丽，你们2个什么时候开始交往的呀？我上周还看你是单身呢。”糟了，秦雪莉暗叫不妙，安吉拉的话里有话呀。
他不知道该怎么说。刚刚在红色蔷薇门口碰面的时候，他就一副不置可否的态度糊弄了过去。是说他们在交往了，还是说没有在交往？秦雪莉如果说她和我没有交往，那么这两个闺蜜很有可能就此从她身边把我给抢走。她在犹豫之时，下一秒我说道：“你们可能误会了，我和丽丽没有在交往，只不过是同事而已。加完班出来放松一下的。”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两人对于我的话自然是不太相信的。没有交往就给人家花这么多钱，最起码也是对秦雪莉有意思吧？秦雪莉则是心中无语，你说一句你正在追我能死吗？狗男人情商也太低了吧！我则是不在意他们的想法，我没有打算追其中任何一个人。秦雪莉只不过是我用来刷钱的工具人罢了。喝的有点多了，我去个洗手间。我来到洗手间，特意洗了一把脸，看着镜子里的自己满脸通红。刚刚玩头子我输的有点惨，被灌了不少酒，差不多已经到量了，再喝估计就不省人事了，那也有点太丢脸了。不过世上99%的事情都是能够靠钱解决的，喝不过玩不过，我能要人帮我呀。于是我摆了摆手，把那个销售叫了过来。哥，什么事儿您吩咐？你们这儿有没有玩头子厉害？有的话叫来我的卡座喝酒，我再点一套大神龙。销售看着我面红耳赤，有点懵了。3个妹子你一个都灌不醉，还得让人帮你灌，确实有点弱了。不过这跟他没啥关系，有钱赚就行了。好嘞哥，我马上安排。我回到卡座之后，销售很快就带来了一位个子高挑、眉如远山、面如新月、双瞳碱水、穿着束腰运动装的女孩。她的穿着打扮在这里确实有点另类，但也分人。这个女孩穿上却有一股特殊的气质。哥，这是我们酒吧销售组的小组长靳路，销售组的组长。换句话说，那应该就是红色蔷薇的头牌了吧？我感觉到有点可惜，但凡做点能上得了台面的职业，就凭她这长相身材条件，绝对有大把的人为她砸钱。像这样的女孩做点什么不好？为什么非要来酒吧呢？可惜了，刘少，我是靳路，您叫我双双就行。会玩头子吗？我问。会，玩得好吗？还可以。那来帮我玩吧。再上一套大神龙，刷卡，花费88888元，系统返现888880元已到账。全场的音乐再次戛然而止，干冰产生的雾霾也比刚刚要浓郁得多。聚光灯打在我卡座上，足足停留了半分钟的时间。那位销售脸上藏匿不住的激动，今晚可真是大单啊！他甚至用话筒在全场喊了一句：“65号卡座刘少再上大神龙一套。”牌面给的是足足的。星星、安吉拉两人面面相觑，我这是得多有钱啊！一晚上连点2套大神龙，这已经花费了10几万了。自己喝不了了，甚至又点了一套大神龙，在酒吧喊了个妹子替他喝，有钱也不能这么花吧？之前喊刘少只不过是客气一下，现在真的得喊他刘少。除了富二代，哪有人能这么花钱啊？秦雪莉对此内心是震撼的，2套大神龙已经20来万了，流氓不会是想透支一波信用卡，然后不还坏账，直接跳楼吧？不可能，没有人会傻到这个地步。他是可能是中彩票，而且中的应该还不小，起码中了几百万吧。刚刚星星和安吉拉已经盯上我，又点一套大神龙，那接下来肯定要正面和他竞争了。他怎么早没看出来呢？我要是没钱怎么敢约他出来啊？早知道就不喊这2个人了。现在可好，原本是他的男人，现在他还得抢。好，刘少这么捧我，那我们换个玩法闯关吧。靳路一脸的自信，提出玩单人闯关，他的气场很强，面对主场的几位一点都不带怯场的。整个酒吧走到任何一桌，他都能够将主客顺序调换变成他的主场。我也稍稍注意了一下靳路对我的好感度，只有10点，这让我很是意外。毕竟自己消费这么多钱，在靳路的眼里只不过是个路人级别的客人，属实少见。像星星、安吉拉、秦雪莉这类女孩，在如此大手笔的花钱之后，好感度都提升了不少。可能在靳路的眼里，我就是一个稍微有钱一点的普通客人。这位小姐姐先来吧。靳路示意她右手边的秦雪莉，我喝不了不玩。秦雪莉其实有些生闷气，靳路丝毫没有在意秦雪莉。行，那下一位，安吉拉一脸的不服气，来就来呗，谁怕谁呀？不就长得好看了点？摇头子虽然也有技术含量，但很多次数拼的是运气。不过很快安吉拉就败下阵来，靳路整个人的气场非常强，完全不虚安吉拉。输了就是输了，不服气的话，下一轮再和我摇头子。酒吧里她似乎就像是女王，我对她隐隐有一些兴趣了。不错，玩得挺好，我怎么捧场才算你的业绩？我叫停了一下，刘少您点酒就可以了。好，再上一套大神龙刷卡，花费88888元，系统返现888880元已到账。谢谢刘少捧场。靳路甜甜的对我笑了一下，让我心花怒放。我主要是想观察一下靳路对我好感度会有什么波动，但除了一句谢谢以外，靳路对我的好感度仍然停留在10点，连点波动都没有，这就让我非常意外了。我想着一套大神龙捧场，怎么着也能提高几点吧？谁曾想连1点都没有。这个女人有点意思，我对她的兴趣更浓了。我有点累了，想回家了，但是我要是忘在公司了，没办法回家。秦雪莉在我耳边小声的说道：“要是忘在公司了，这话怎么听着有一点勾引的意思呢？潜台词是要让自己陪她去酒店是吗？那你今晚住酒店吧，算我的。”一会给你转钱，我还想再玩会。我现在的兴趣点不在秦雪莉身上，而在这位靳路身上。除了我，秦雪莉没有给任何人打招呼，径自离开了现场。在她走之后，我转给她5200，还备注了一下，不好意思，玩的晚了，算我补偿你，住个好点酒店。紧接着就关了手机，重新观察着靳路玩头子。接下来的几轮无一例外，全都是靳路赢，我对靳路非常满意。还来吗？不来了，不来了，不行了。星星和安吉拉2个人捂着胸口，难受无比的向靳路和我求饶。好，那就先这样吧。靳路站起来，端起酒杯，将早就倒好的那杯酒对准我试一下，一饮而尽。郑少，我加您的微信。靳路对我的好感度仍然是10点，但他主动要我的微信了，我自然没拒绝。添加了靳路之后，他很快发来一条消息：郑少现在还没有下班，等下我
请您吃个宵夜，这话自然是不方便当着其他人的面说出来。我越来越欣赏他了，能在酒吧做事的情商基本上都不低。我心里冒出一个想要征服他的想法，可我又有点紧张。从刚刚来看，近路好像是那种钱无法满足的对象。可近路在夜店做销售，不为钱是为了什么？完了，这种可能性不是没有。我一时间感觉到非常紧张，但同时心里又非常的刺激。如果今天晚上能跟近路这样的女人发生点什么的话，相信99%的男人都不会拒绝。在添加完近路的微信之后，近路就离开了卡座。销售第一时间赶了上来，哥您还喝吗？不喝了早就到量了。你想让我倒了是不？我笑了笑，不敢，这是我们红色蔷薇送您的贵宾卡，今后再来玩有顶级待遇。男销售谄媚的双手递卡交到了我的手里，我看了看沙发上喝得不成人样的两个妖女，我相信如果他提出现在带两人去酒店休息，他们应该也不会拒绝的。只不过两人今晚能跟自己走，那明晚也能跟别人走，而且万一身上有什么病，那简直是得不偿失。在男销售的护送下，我来到大街上，我盯着自己的银行卡余额看了很久，2666640，一晚上赚了266万多。下一刻，我收到一条秦雪莉发来的微信，房间我订好了，香格里拉9694。这条消息的暗示性更加的明显了，只要不是傻子都能看出来这条消息是什么意思，想让我去找他。我犹豫了一下，最终还是发了一个晚安，就没有再回秦雪莉的消息。香格里拉酒店，秦雪莉洗完澡，一边用浴巾擦着湿漉漉的头发，一边刷新着手机，期间她一直在等我的敲门声。可当秦雪莉看到我发来的消息之后，心里很不是滋味，就2个字晚安，我都这样暗示她了，她难道就不懂吗？难道就不明白她是什么意思呢？意思是今晚你可以过来睡啊，给你这个机会让你得逞，你竟然只发一条晚安，什么意思？变相的拒绝了她。秦雪莉真的有点搞不懂我这个男人。我此时也收到了近路发来的消息，刚忙完郑少睡了吗？没有，您现在在哪？路上瞎溜达醒酒，发个定位。我把定位发过去，10分钟之后，一辆电动车缓缓开了过来，停在了我的身边。上车，你就开这个接我呀？开车不喝酒，喝酒不开车。我点点头，他说的好像很有道理。近路穿着的是运动背心，柳腰看卧，坐在后座上能看到腰露出一截白皙的肌肤，我有种想要上手捏一把的冲动。两人来到一家饭店，整条街只有这家在营业，客人还不少，生意很好的样子。老板，一份韭菜炒鸡蛋，一份红枣炖生蚝，一份甲鱼煮牛肉，再来一份腌山药。好家伙，这几样菜全是强盛的吧？今晚是怕我不行，为什么请我吃饭？我抛出了心中的疑问。看你有钱，想跟你认识一下。近路丝毫不避讳，直爽的把心中的想法说了出来，不像是假话。但我以为近路是那种金钱砸不下来的女人，至少用常规追女孩的方法追不到。我和大多数人一样，对于夜店女并没有什么好感。近路从餐桌对面起身，坐到了我的身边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在夜店陪客户喝酒，就是那种比较脏、比较随便，还很拜金的女人？我沉默了一会，我倒还真没有这么觉得，只是好奇而已。近路伸出一根葱葱玉指，将我的下巴抬了起来。你好奇是吗？我现在只能被迫仰着头，连续点了3下头。紧接着近路凑到了我的耳边，悄声道：那你今天晚上跟我回家，长夜漫漫我讲给你听。说话的时候还有热气，我小腹突然就燃起一阵邪火。啊，这么直接的吗？比秦雪莉还直接啊！好，我越来越喜欢她了，但她头上的好感度却有点让我开始怀疑系统是不是出错。当前好感度10点，她的笑，她的勾引，她的暗示，在我眼里看起来那么自然，这是装出来的吗？不像，但好感度一点都不变，只能说明近路的段位非常非常高。要是没经历过几十个男人，怎么可能有这种心性和境界？那要不现在就去呗。我有点难耐，你怎么这么猴儿急啊？总得先填饱肚子吧，饿着肚子怎么办啊？近路笑道：我确实猴急了，几道菜上来，我也不管肚子饿不饿，猛吃猛塞。近路说的有道理，反正都决定要去他家过夜，也不差吃饭这么一会儿。再怎么说把这几道强盛的菜给吃了，晚上才有更强的精力办事。之后两人来到了江山国际别墅群。你住这里？我有些惊讶，这里的房价在业北已经能算得上天花板级别的。我租的。近路答道。两人进入了其中一栋别墅，刚进门我便问道：你为什么住这里啊？一个人有必要住这么大的房子吗？我觉得一个人住个1室1厅完全够用了，你想知道吗？近路走了过来，站在我的面前，仰起头看着我。近路突然抓住我的双臂，猛地一用力，将我整个人直接扑在了墙上。他那烈焰红唇慢慢的靠近着我，两人鼻尖与鼻尖只有几公分的距离。你干嘛？我忍不住问道。不知道自己是不是有 M 属性，我还挺喜欢这种被女神强推的感觉的。你买房吗？我直接懵了。我本以为来到近路的住处会在夜晚发生一些什么美妙的故事，上来问我买不买房。合着近路除了酒吧的工作以外，还是个房屋中介啊，有这么缺钱吗？近路离开了我，走到开关处，把房间里的灯全部打开，向我介绍这套房建于1998年，南北通透，采光十足。1楼套房朝北，2楼套房朝南，你买我就嫁给你。此时我明显的看到近路在说完最后一句话的时候，对我的好感度直标80，原来最后一句才是重点。买了房就嫁给我，你带几个人来过这里啊？我问。近路看着我的眼睛，真诚的答道：只有你一个。眼神语气，脸上细微的表情能够判断出，他说的绝对不是假话。为什么是我？我又问。因为你看起来比较老实，没有什么城府，不是坏人，所以我才敢晚上把你带到家里来啊。当然也因为你比较有钱，我没有城府这么容易就被看出来。脸上是用马克笔写了老实人3个字吗？我有些无奈。实话告诉你吧，这里原来就是我家。我爸因为染上不良嗜好，把全部家当都输光，被判了20年，而且不让我把这套房子卖掉，不然他就不认我这个女。我爸虽然进去了，但是他的外债都是高利贷，利滚利，到时候一辈子也不可能还完了。所以我就自作主张把房子给卖掉，替他把那些债给平了。现在我爸还有2个月就要出来了，出来之后肯定要住进这套房子，所以我就暂且租下了这里。这些年我攒了差不多300万，但距离买下这套房还差很多。2个月时间，我肯定是赚不到那么多钱的。
所以才想到让你买下这栋别墅。靳路说完，原本充满傲气、自信的美眸中也难得划过了一抹淡淡的忧愁。多少钱？2300万，你出2000万，我出300万，房子写我们2个人的名字，买了我就嫁给你。这句话也是真的，靳路是真的打算要嫁给我，否则他的好感度不可能从一直保持的10点上升到80点。我要先问你几个问题，你说有没有一夜情？没有。有没有婚史？没有。身子干净吗？这一点你可以放心。我虽然在酒吧工作，但一向洁身自好。这些年我忙着赚钱，没有时间去谈情说爱，更不用说找对象了。他的话里多少透露着一些无奈。我看着靳路回答自己的问题，神情始终保持着平静。我觉得靳路没有说假话，如果换做别人，我多多少少都会质疑，但对靳路我丝毫质疑不起来。好，我买了，真的。明天就买吧。靳路觉得，即便以自己作为条件摆在我的面前，我怎么着也得深思熟虑的想一下，没想到却答应的这么爽快，这得多有钱啊！你是做什么的呀？靳路好奇地问道。不能见光，上不了台面，我只能这么回答。系统的事可不能透露给外人，还故意卖关子。你不想说我就不问了吗？靳路笑了笑，两个人便走进房间。一觉醒来已经是第二天早上了，我睡眼惺忪，还没有完全醒过来。我下意识地把腿往左边一靠，感觉到了娇软的身体，我猛地睁开眼，原来我昨天因为太兴奋，喝得太多，并没来得及和靳路发生点什么就睡了过去。靳路怕我半夜呕吐窒息而死，就不敢走了，就躺在我身边。你要是想吐，我就能第一时间醒过来帮你。还有我把酒吧的工作辞掉了。我对他点了点头，以后我养你。我其实很想说一句，我用别的女人养你，但最终还是忍住了。我其实有点搞不明白，我现在跟你是一种什么关系？你包的情人吗？靳路缩在我的怀里，用那双清澈如雪山湖泊的眼睛看着我。只是因为一套房，靳路表示以后就是他的人，那么就绝对不是单纯的恋爱关系。但我很庆幸靳路碰上的是我，突然有些后知后觉的喜欢上你。来，我喜欢正面，你正经点。靳路用肩膀碰了一下我，没有什么好说的呀，我很喜欢你。我坦诚地表示，我不只是馋靳路的身子，确实很喜欢靳路。虽然两人认识才短短2天时间，而且昨天系统还判定靳路是我的真爱，这还能有假吗？我看了一眼靳路此时对我的好感度是85点，那你哪天不喜欢我了呢？不会有那一天的。我咬了咬靳路的耳朵，轻声道。男人的嘴骗人的鬼，我才不信。靳路曾经在酒吧工作过，见识过形形色色的男人，他知道这些有钱男人有一个共通的特点，就是喜新厌旧。房子的事情还没敲定下来，我也不好意思跟靳路发生点什么。我简单吃了点靳路做的东西，顺便还处理了一下手机上消息。李涛发消息，小芒，局我帮你约好了，今晚8点望月楼。李涛是我部门主管，平时对我很好，他要跳槽到新公司，想让我一起去，正好我也有点闲钱，说不定我可以操作一下。吃完东西，我便去了公司递交离职手续，之后就回到工位收拾东西。秦雪丽看到我到公司之后，放下手里的工作，第一时间跑了过来。流氓，我昨天给你发消息怎么不回啊？怎么这么晚才过来？对了，涛哥离职了，丁鸿飞新升了主管，迟到这么久，要不去找他主动说一声？秦雪丽关心道。旁人看到这一幕，心里有些郁闷。秦雪丽可是他们公司里的冰山美人，从来没有对人温柔的笑过。现在他竟然对我这么殷勤，这是闹哪样啊？不用了，我也是来办离职的。我冷漠道。流氓，那我晚上请你吃个饭吧，你想吃什么？我约了人没空。我神情依旧，众人心中不解，这他妈什么情况？两个人的身份好像互换了一样。那好吧。秦雪丽碰了一鼻子灰，默默地回到自己的工位上。你迟到4个小时，什么意思？一道气愤的指责从背后响起，众人整齐划一地看过去。丁鸿飞，他穿着棕色西装，迈着矫健的步伐，快速地走到我的面前。你不知道公司规定几点上班吗？秦雪丽看到，心想完了，正所谓新官上任3把稳。丁鸿飞刚刚升了主管，自然是要找人立威。我平常老实，怂里怂气，再加上今天迟到这么长时间，我刚好是一个完美的选择。丁鸿飞和李涛两人在公司一直都不对，只比李涛晚进公司2个月，但职位一直是小组长，但李涛却常年坐着主管的位置。他早就仇视李涛，更看不惯身为李涛小弟的我。看到我正在收拾东西，丁鸿飞冷笑一声，你倒还挺有觉悟，知道自己犯下了弥天大错，主动离职，在你手底下干那才是倒了8辈子血霉。你说什么？你有种再说一遍。丁鸿飞不能容忍他的权威被挑衅，还有我明摆着告诉你，我今天就是故意迟到的，就是要给你难堪，就是要在同事面前让你丢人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好啊好啊，流氓你行啊你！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你被开除了。丁鸿飞被气得满脸涨红，怒吼道：你算老几？开除也轮不到你啊！你问问大家伙，主管有开除员工的权利吗？还有我进门就到人事递交了离职，现在已经不是公司的员工了。我平淡地看着丁鸿飞，换做之前就算被李涛提前挖走，我可能也会和和气气地跟丁鸿飞道个歉，让他立威，但现在我不一样了。丁鸿飞在我眼里算个屁啊，给我提鞋都不配，平常没少给我难堪，今天我也没必要给丁鸿飞留面子。公司里的其他同事看到这一幕，心里直呼过瘾。丁鸿飞平常在公司可没少仗着自己组长的身份作威作福，欺负打压普通员工，今天被我这么打脸，爽！我现在就走，不用送了。我在众目睽睽之下抱箱子离开了公司，来到楼下。这时购房律师打来电话，刘少，我已经和房东谈妥了，您什么时候过来签合同？随即我心里一喜。此时靳路带着我来到万达广场，在靳路毒辣的眼光之下，帮我挑挑拣拣，选了好几套衣服，正装、休闲、日系、高阶等等风格，鞋子买的是最多的，最便宜的也是一双经典款为中。即便我嘴上说不要，但我还是很享受靳路拿衣服在我身上比划的样子，认认真真帮我挑选的样子，实在太让人沉醉了。这种感觉实在不要太爽。小姐姐，这位先生原先的衣服给您包起来吗？扔掉。靳路霸气不失礼仪的丢出一句话，再逛逛，够了够了够了，我都拿不下了。
你有没有什么想要的？我给你买。靳路送我的几套衣服，足够在红色蔷薇点一套大神龙了，所以我也想先表示一下。口红用完了，你要是想给我买，帮我挑一套口红吧，随便点，圣罗兰就行。圣罗兰这个牌子怎么听着这么耳熟？靳路带着我来到臭奈儿店里之后，我才反应过来，这不是昨天我陪秦雪莉来的那家口红店吗？自己的第一笔启动资金30万就是在这里赚的。圣罗兰这种店在靳路的眼中只能叫做随便买。当那位老柜姐看到我之后，有点惊讶，她又带女孩来专柜买东西了，这人什么来头啊？怎么一天换一个？昨天那个女孩长得就挺漂亮，能够打8分，今天我带来的这个女孩10分都打不住啊！无论是身材、相貌还是气质，都碾压昨天那个女孩，手里要没个180万，怎么可能把这种女孩拿下？老柜姐连忙就迎了上去套近乎，刘少您来了，请随便看，看上哪一套跟我说，我给您详细介绍一下，再给您打个8折。我心里有苦说不出，能不能别这么亲切啊？我真怕老柜姐来一句，今天的女孩怎么和昨天的不一样？如果是那样，我非得削这个柜姐一顿不可。我偷偷的瞥了靳路一眼，想知道他是什么反应。靳路只是微笑了一下，并没有说什么，但他心里是怎么想的就不知道了。你谁啊？我认识你吗？那个妹妹，你过来给推荐一下。我指了指昨天的小刘，老柜姐也很懵逼啊，冷漠吧，业绩被抢被打脸了；热情吧，还是被抢业绩，还被骂了。做人可真是太难了。靳路倒没有像秦雪莉那样挑挑选选，送什么都要。他挑了一支猪肝红色号的口红，就走到前台结账。慢着我来。我急急忙忙从兜里掏出一张卡，交给小刘。靳路没有推辞，当场就对着镜子涂上了，花费1888元，系统返现18880元已到账。怎么样？靳路抿了一下嘴，发出啵的一声。我看得双眼失神，美、性感，绝对的女神范儿，气质碾压秦雪莉几条街都不止。出门的时候又路过一家表店，我又送了靳路一块手表以表心意，花费59998元，系统返现599980元已到账。之后两人就直奔叶北汽车销售中心，这里聚集了个大品牌的销售门店，随便你挑，只有一点，不能低于300万啊！靳路愣了一下，我这是嫁了个财神爷是吗？我笑了笑没有说话，你才是我的财神爷，我卡里现在有300多万，只要买车全花出去，就有钱给靳路买房子了，去那里看看。靳路指了指一家蓝天白云的标志。好，我拎着大包小包走进4儿子店，先生，我来帮您放起来吧，您拎着多辛苦呀。销售经理一上来就热情地接待了我，还主动帮我拎东西。靳路选中了一台3系，落地价也就30来万，我对此摇了摇头。销售经理见了有些纳闷，先生，您是对价格不满意吗？我们这边其实对于价格是有优惠的，只要30出头就可以落地了。确实是对价格不满意，但不是嫌贵，是太便宜了，根本配不上我女朋友露露。都说了让你照着300万选，你在这儿打折扣呢，就选个30万的。我说着指了指展柜里的那辆7600，那辆多少钱？优惠完290万左右。销售经理笑得根本合不拢嘴，就那辆吧，刷卡。我说着就把自己的卡掏了出来。等等，靳路把我拉到一旁，你是人傻钱多吗？连有没有现车都不知道，这么就交了钱啊？那要怎么样？我对于买车也没经验啊，不是交钱就能提车了吗？我来跟他谈。销售将我和靳路客客气气的请进了2楼，还主动倒上2杯茶，这是我珍藏很多年的茶叶，如果不是今天2位，我怎么也不可能拿出来的。我觉得销售人还不错，又是给拎东西又是给泡茶的，虽然我不喜欢喝茶，能不能给我整瓶可乐？能啊，当然能。销售一听我想喝可乐，立马把手下的一位新人叫过来，小毛去给老板买瓶可乐。老板，您是要冰镇的还是常温的？要常规的还是无糖的？我心里吧唧2下，果然有钱人能享受到的服务就是和普通人不太一样啊。冰镇的，我不喝无糖。好嘞，对了，老板，您是要今天提车吗？车是给我女朋友买的，具体你和她谈。我把话语权移交给靳路。销售有点苦逼，跟我打交道还是爽的呀，人傻钱多的老板。但靳路这个美女一看就不怎么好对付，原本很快要成交的一笔业绩被他给打断。销售没有办法，只能殷勤的带着笑容转向靳路，有现车吗？靳路极其强烈的上位者气场，一上来就把销售给镇住。销售呆呆的愣了3秒钟，才反应过来，有的，您的运气实在是太好了，我们760就这么一台现车，付完款今天您就可以开走。在这个价位，我们的选择其实有很多，甚至可以购置一台跑车或者一辆2手的超跑啊，这个你应该是知道的吧？我懂。销售脸上冷汗直下，这个美女是真的不好对付啊。最终在靳路的据理力争之下，销售送了5次全车保养，包了购置税、保险等等费用，还送了5次全车的保养，以及一个360度行车记录仪。最终的价格只有280万，我自然是震惊的。我感慨靳路的这张嘴皮子是真的能说呀。行，那就这样，刷卡吧。花费284万6400元，系统返现2846万4000元已到账。钱到账之后，我心中一喜，便打电话给购房律师王昭，让他和房东带着合同到咖啡馆签合同。随即我立马带着靳路赶过去。此时的靳路还不知道将会发生什么。来到咖啡厅后，我热情地和王昭与房东打招呼。我们坐下之后，靳路接过王昭递过来的笔，仔细地看着合同。房子只写我一个人的名字吗？靳路皱了皱秀眉，对，只写你的。我点了点头，快签字吧，签了字就是你的了，我好给房东转账。如果写2个人的名字，不知道系统会不会判定违规，不给返现，所以只写靳路一个人的名字比较保险一点。花费2000万元，系统返现2亿元已到账。2亿到账，我虽激动却面不改色，因为这只是我未来庞大财富的冰山一角。这时王律师和房东也相继离开了咖啡店，靳路将玉手搭在我的手背上，用一道极其魅惑的眼神看着我。
既然我完成了我们之间的约定，那从今天开始我就是你的了。我看着充满诱惑力的静路，瞬间也精神了。走，回家。路过一个便利店，静路却让我停下。我不解地看向静路，我下去买点保护措施。什么保护措施？我有些没理解。第一次就不用了，后面的话可能还会用到，买点备着吧。看着静路向便利店扭动的背影，我这才反应过来，莫非是买小雨伞去了？等回到别墅内，我吃着静路做的午饭，有些赞叹。不得不说，这女人做饭也是有一手的。尤其是牛肉，外焦里嫩，肥而不腻。看着静路刷碗时俏丽的身材，我悄悄走过去，一把从背后将她抱住。我第一次感受到健身真的可以保持很完美的身材，仅仅是拥抱那火热的躯体就让我食指大动。干嘛？别动，很痒。不干嘛，我就想抱抱你。这时我将脸埋在静路的青丝上，我可不信。静路转过头，一脸调笑地看着我。虽未经人事，但作为红色蔷薇女王的静路可对男人那点心思一清二楚，更何况自己已经答应买完房子就把自己献给他，不信就对了。我的手开始不老实，顺着腰部开始往下试探。静路迅速将我的手拿住，并反身将我扣在墙壁上。我可是练过柔术，别轻举妄动哦。他虽然嘴上这么说，但食指却放在了我的喉结上，慢慢的往下滑。这一刻我再也克制不住，直接一把将他抱起，走向了卧室。至于接下来发生的事情，大家应该不感兴趣，所以直接跳过吧。而酒醒之后，我在他额头吻了一下，从床上爬起，看到我要走，静路有气无力地问我晚上回来住吗？如果回来，给他带回一瓶洗衣液。我瞥了一眼床单上的烟火，邪魅的笑了一下，晚上等我。随即我来到望月楼，望月楼算是叶北规格最大、消费最高、星级最亮的酒店了，但我一次都没有来过。等来到望月楼之后，我才知道静路刚刚为什么问我晚上还回不回来。除了关心以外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望月楼只是其中的建筑之一，实际上是在望月湖中人工填了一个小岛的存在。小岛上各种娱乐设施皆有，这样的地方怎么可能少得了金钱交易？这显然是半个血月场所呀！看来今晚可能回不去了。和李涛碰面之后，包括李涛在内是两男两女。小毛，我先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陈伟强，陈总，就是我跟你提过的那个老客户。陈伟强年龄不大，也就30岁出头，穿着一身蓝色阿玛尼西装，朝气蓬勃，一副典型的精英人士面貌。喂，强哥，我亲切的叫道。我本来想喊伟哥，但好像有点不太合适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就是刘总吧？幸会幸会。陈伟强非常客气，还拍了拍我的胳膊。李涛尬笑了一下，接着介绍，这位是刘诗琪，刘总。刘诗琪身着一袭白色长裙，28岁，但人看起来也就23、4岁的样子，已经是3家公司的股东，中光基金的创始人。陈伟强的船务运输贸易公司只不过是他其中一笔投资而已，但他在这里也是第2大股东了。刘总您好，我只是和刘诗琪简单握了下手。你好。刘诗琪似乎并看不上我，所以也只是礼貌性的回应了一下，脸上冷冰冰的。还有一位女士，手里拎着公文包，应该是陈伟强的秘书。陈总，咱们边吃边聊。落座之后并没有聊生意，而是先吃饭。不过我倒是有意无意的瞥了那位女孩几眼，她穿着非常正式，一套白色西装十分得体，衣服上没有半点褶子。女孩五官精致，皮肤白皙，给人一种发自内心的干净纯洁。看得出来这个女秘书在陈伟强身边很受重视，否则在这样的场合下不可能一块上桌吃饭。刘总，我听涛哥说你想要入股是吗？陈伟强作为大老板率先开口，我点了点头，不用叫我刘总，叫我小毛或者小刘就行了。那怎么行？咱们在谈合作是生意，我年龄虽然比你大，但是咱们都是一样的。行，我女朋友给了我一笔钱支持我创业，但我也不知道做什么好。昨天晚上听涛哥说您刚刚创立了一家公司，所以我想着这何尝不是一个机会。女朋友？刘诗琪看向我的眼神中又多了几分鄙夷。那你有多少资金，打算入多少股份？我有3000万，不知道能入多少股份。3000万，众人心里又诧异了一下。什么女朋友能给3000万创业啊？这特么不叫创业，3000万都已经能叫成功者了。是这样的，咱们公司现在是 A 股模式，所以你如果能拿出3000万的话，可以给你24%的股份，这24%是不占公司控制权的24%，和陈伟强手里的股份没法比。实际上陈伟强掌控的股份投票权最多，最有分量。拿到股权之后，我会把一些客户都介绍给你认识认识。不过有一点，如果后续公司需要流动资金的话，咱们可能还要追加投资。刘总这方面有思考过吗？陈伟强这么问，只是想试探一下我，毕竟我的钱有些特殊，不是家里给的，也不是银行贷款，更不是自己创业挣来的第一桶金，而是女朋友给的创业基金，这就很让人匪夷所思了。这个追加投资没有问题，如果公司一直稳步盈利，遭遇了点什么波折，你只要说一声，还能拿出来一些资金的，我打包票的。我现在卡里有2亿，也不差这几千万。投资入股不是为了赚钱，而是为了提升自己，就算亏了也没有关系，就当是学费。行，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明天刘总就到公司来一趟吧，我们请2位律师看看合同，然后直接签约。职位的话，副总级别怎么样？我点点头，这么快啊？那我以后就要喊刘总了。李涛没想到洽谈工作竟然如此顺利，你明天就摇身一变成为我的上司了。涛哥说的这是哪的话？您是我的领路人，以后向您学习的地方还有很多。我此时抓住机会抬了李涛一手。之前李涛作为公司主管一直罩着我，而现在我一句话基本上就奠定了李涛今后在公司里的地位。今后只要李涛不和我闹掰，我在公司里的地位和待遇仅次于我们3人。陈伟强微微一愣，李涛和我的关系超乎想象的好，连忙补了一句，确实李涛的业务能力很强，肯定能超出我预计的胜任经理这个职位。旁边的刘诗琪一言不发，始终保持着沉默，眼中不乏对我的鄙夷之色。从我的谈吐举止行为上来看，这人应该没创过业，能拿到3000万也是女朋友给的，并没有什么硬实力。倩倩，你一会让法务准备一下合同，联系一下工商方面，先把这个东西给申报上去，合同明天就签。陈伟强向身旁的那个女孩吩咐道。好的，我懂了。就在这时有人敲门，谁啊？
进来。陈伟强看了一眼门口，进来一个大腹便便秃头的中年男人，穿着大花休闲装，看上去大概40多岁左右。哟，韩哥，快来坐，快来坐，哈哈哈！听说你小子在16楼，我就上来敬杯酒，吃了没啊？要不坐下来一块吧。陈伟强想着正事差不多都已经说完了，这时刚好给我介绍认识几个人。行啊，正好还没吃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公司新进来的副总，流氓刘总。陈伟强对于人脉分享这件事情是不会吝啬的，更何况我现在已经是他的副总。刘总看来很有能力啊，年纪轻轻就做了强子的副总。我主动伸出手，您叫我小芒就行。经过介绍，我得知韩华浩是望月楼的老板，不只是望月楼，整个望月岛都是他的个人产业。两人先是敬了酒，然后就坐下来一块吃饭。我的主要目的其实也包括发展自己的社会关系，扩充自己的人脉。吃饱喝足之后，众人便寻思转场，去旁边的 KTV 唱歌。走吧，我请你们去唱歌。昨天刚来了几个清纯的大学生，嗓子都挺不错的。韩华浩拍拍陈伟强的肩膀，不过我提醒你，只卖艺不卖身啊。开了一间 KTV 包厢，韩华浩喊来了几个穿着清凉的妹子站成一排，长相和气质都特别清纯，估计还真的是大学生过来兼职的。老板晚上好，女孩整齐的向我们鞠躬问好。我懵了，这特么还是卖艺不卖身，怎么跟电视上那些一样啊？别惊讶，这是规矩。李涛看出了我的心思，解释道。看样子李涛平常陪客户喝酒吃饭也没少来这种地方。刘总，你先选吧，看中哪个选哪个。刘总一看就是没来过这种地方啊，我帮刘总选一个吧。小鱼，你过去陪刘总。韩华浩一眼便看出了端倪，他对这几个姑娘门清，指了个最干净的给我，剩下的强子你先选。我实在是没气场啊，我坐在这几个大佬的面前，就像是男陪陪一样，特么要多怂有多怂。在酒吧面前，我还能硬得起来，不知道为什么换了一批人，我的气势就有点萎了。凡事都有第一次，我的银行卡里现在躺着2亿，喊谁来陪我唱歌不行？你去陪涛哥吧，我不喜欢清纯的，不会整活的玩不开，我喜欢性感御姐的。我一股气说了出来，所有人都微微惊讶，就连陈伟强的助理夏倩倩都稍稍侧目了一下。行，那你再选一个。韩华浩说道。我随便选了个比较性感的，我倒不是真的想让什么人陪我，主要是强调一下自己的品性。刚刚那副怂样太像老实人了，我讨厌做老实人，因为受欺负的总是老实人。涛哥看着身旁的这位清纯妹子，一脸错愕的看着我，仿佛在说你小子不知道我已经结婚了吗？陈伟强眼光毒辣，也从中挑选了一位比较清纯的女大学生，虽然比不上刚刚那位小鱼，但长相和气质也不弱多少。其他的韩华浩也挑了2个妹子。行了，那你们几个留下，其他人都去忙吧。一位穿着性感暴露、满满御姐范儿的女孩坐到了我的身旁，上来就把手放在了我的大腿上，我整个人哆嗦一下，但很快就掩盖住脸上紧张的表情。特么的，不就是个陪酒陪唱的吗？紧张什么鬼？我强行镇定下来。韩老板是不是有点不够意思？你们都有伴了，那我呢？刘诗琪端着高脚酒杯，翘着2郎腿坐在侧面的沙发上，瞧我这脑子，把刘总给忘了。韩华浩猛地拍了一下脑袋，紧接着就叫来一对长相清秀、肌肉明显的男模，他们的个子几乎都在1.8米以上。令我惊讶的是，刘诗琪竟然选一个不够，直接选了2个男模，肌肉挺拔，看起来十分壮实。众人在包厢里待了差不多3个钟，各自唱了几首歌，玩得很开心，大汗淋漓，出了一身汗。咱们要不先去洗个澡？那待会德贤楼见吧，让韩老板给你安排个洗浴的地方。我先过去了。好，我点了点头。令我惊讶的是，陈伟强并不是一个人出去的，而是揽着刚刚那位清纯女孩的腰，走出了 KTV 的包厢。更重要的是，就连刘诗琪也分别带着2个男模走出去，好像2人是这里的常客。我心里疑窦重重，特么的不是卖艺不卖身吗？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刘总用我帮你把刚刚那个女孩叫过来吗？韩华浩注意到了我的表情，替我解惑道。刚刚那位御姐一直缠在我身上，我还有点不习惯，喝到一半就让她走了。我这全都是正经生意，但女孩自己怎么想的我管不着。我突然明白了，怪不得陈伟强一直在和那个女孩说悄悄话，原来是在商量讨论价格呀。那岂不是自己刚刚拒绝的那位清纯的小鱼也是可以商量价格的？倒也不能这么说，据我了解，只要给够了票子，80%-90%的女孩都是愿意的吧。至于小鱼她昨天刚过来，我不太清楚，不过说实话，我还真的有点中意她的美貌。好姑娘别错过，坏姑娘别浪费。